现在，我整理了很多种打通中脉的方法，分享给大家，各位可以认真看看，对你有用的。感恩。首先，修中脉抓住了人体经脉之总纲，所谓一脉修通而脉脉全通，一位中脉以及环绕中脉的七轮、顶轮、眉间轮、喉轮、心轮、脐轮、生殖轮、海底轮是人体之气光的储存库，道教内丹学派之三丹田说大约与之相应。中脉修通以致激发环绕之上的七轮，就如同打开了人体内在气光的储存库，也就自然打开了全身的其他脉道。这种状况可以用大河有水小河满来比喻。在实际的修持中，打通了任督二脉并不等于打通了中脉，但是如果在上师的加持力和自己的念力作用下打通了中脉，任督脉自然也就打通了，太阳贯通法自然放松，面对太阳而立，封闭全身穴位，打开印堂穴，印堂穴处肌肉内收，吸进太阳之光气，沿中脉一直往下灌入海底轮，呼气时任其自然，在吸气时又踩进太阳光，吸至海底轮，呼气任其自然，如此反复，直至感觉中脉并七轮储满太阳的光气，或者感觉体内发热未度。真言、咒语、开通法，此法简易，不用苦思冥想的观想，只需一手中脉，念动这几种咒语皆可以。一、唱诵 OM 宇宙元音；二、念诵三字明咒，安、阿、轰；三、念诵六字大明咒，安、嗡、妈、妈呢、呢依呢、巴、波、A、杯、咪、轰、和嗡、轰，用鼻音震动，声音似从中脉发出。可整体震动中脉，也可在某一脉轮上震动，长期震动不仅可震开和扩宽中脉，还可治疗体内顽疾。念时需注意一手中脉，并口念耳听，字字分明，方能不走神。长期依此法念咒，可消旧业，使心清静下来，还可出现性光。一钻穿透法，观想头顶有一个电钻，垂直从百会穴钻入，一直钻到海底轮，再慢慢退回到顶轮，如此上下九次，最后关注百会穴，气运至下丹田储存。百会呼吸法，观想头顶百会穴处如漏斗状，吸气时意念真气由此漏斗进入，沿中脉行至会阴，呼气时由会阴上升至百会，如此反复，久之可感到神行变体，有返老还童之快感，还可使大脑尚未开发使用的 90% 的潜在功能得以开发。呼吸升降法，首先观想中脉如蓝色的脉管，中空透明，然后提肛，从海底轮吸气，呼气停于海底轮，再吸气升至生殖轮，呼气停于生殖轮，再吸气升至脐轮，呼气停于脐轮，以后随着呼吸上升至心轮、喉轮、眉间轮、顶轮，再从顶轮缓缓呼气下降至海底轮，如此反复，大约行至21遍，气降至下丹田储存。观想聚能法，观想自己从百会至会阴有一条明亮的光柱，此光柱上下一致，整体快速旋转，男顺时针，女逆时针，产生向心力，带动宇宙四面八方的光能向光柱旋聚。中黄直透法，于阳生之时，火子时已到，男无欲自举，女无欲自开之时，身体正直，两眼微闭，
从内直视会阴，配合呼吸。吸气时自会阴沿中脉上升至百会，停留片刻，呼气时沿中脉下至会阴，如此反复，待活子时过后收工。中脉转圈法，首先观想体内中脉如发光透明的蓝色脉管，然后从海底轮开始，观想一红色的光团以中脉管壁转圈而上，转时应缓慢，细细密密，直至顶轮，然后又沿中脉转圈而下，直至海底轮，如此反复一到三分钟。观想通透法，观想自己体内中脉为一条明亮透明的空管道，如手指粗细，观想一明亮刺眼的太阳从百会进入中脉，停留一分钟，沿中脉下行至会阴，再停留一分钟，然后沿中脉上行至百会，如此反复进行。集体念力法，此法是吴飞勇老师自创的一个方法。人多力量大，集体的力量是无穷无尽的，集合多个人对住某个个体，发送打通中脉的意愿和能量，可快速打通中脉。这一群人，衣服、帽子、鞋子、信仰等都一样的，这种集体力量叫统一，叫纯粹。若能集合一群人这样冥想，那就更好了。少的过百人，多的上千人，更多的万人以上。人多力量大，在组场对住特定目标进行打通中脉时，要祈请天地诸神的加持，这样更好。集体念力的方法可作用于各方面。有些人或许会问，若是集合不到内外形式皆叫接近或者一样的也可以吗？可以的，只是效果差点。雷电通脉法，雷电乃非常强大的能量，天地之威，震慑诸天，经雷电能量打通中脉的，在物质世界和灵界的做功能力、显化能力、震慑力等都非常的强，举手投足之间皆有大威能，起心动念之间皆会影响世界的变化，谈笑风生之间自动疗愈周围的人，调整心身，携带高度放松，深度入境以后，开始施加一个轻微的意识。我的百会打开，观想百会穴像一个喇叭口，一根蓝色的中空的透明管子连接至会阴穴，也就是说百会到会阴是一根透明蓝色中间是空心的管子连接的，这里就需要你充分发挥观想功的要领了。所以说观想功很重要，想清楚以后持诵雷电咒，天地万物为我所用，雷电之怒皆我心意，宇宙雷霆听我号令，无数雷电加持我身，无奉玄道雷霆坛城急急如律令。而后接着想象宇宙间电闪雷鸣，无数的雷电穿透性极强，由百会螺旋进入，一方面想雷电的能量极强，另一方面想百会是个喇叭口，有极强的吸力，雷电的巨大能量从喇叭口百会进入穿透中脉，直至下丹田，如此连续不断的意念，一直默默微微守着丹田即可，直至收工。通中脉感受，一，刚做的时候有的有感觉，有的没感觉，有的开始有感觉，以后有感觉，有的开始有感觉，以后没感觉，开始没感觉的也要继续做。二，刚开始做的时候爱困，困是开始给人做微循环调整，睡眼特困时也可以睡醒后继续练，这是能量上升快的表现。有大病人明显，人体中脉为蓝色，
从会阴穴指向人体头顶百会穴的两点直线即为中脉，中脉也是人体 3D 结构的中轴线，方向是会阴穴指向百会穴，中脉不是督脉。中脉能量来源于胞中，胞中密宗又称之为生发宫或者海底轮，如果是女性的话，海底就是子宫。中脉被藏密称之为命脉，大道脉梵语称作阿富都底，藏语称作五马、根达马、索索马，这些名称都表示中脉的重要性和功能性。比如命脉即表示中脉为一切众生之命根，这里指其重要性而言的。大道脉则代表中脉为成佛之捷径，这里是指其功能性而言的。阿富都地是梵语，意味能产生具生妙慧。五马是藏密的称呼，有成就之母的意思。根达玛是藏语对中脉的另一种称呼，意为能生一切功德智慧，一切由此而生之意。高层中脉开通后的十二种镜像，一眼睛清澈明亮，眼神坚定有力，目光像能够穿透人体物体一样。道家所谓闭眼方同是神仙，指的就是这种修炼者中脉打通后百脉皆通时出现的镜像。二，体内产生所谓的三味真火，如同春回大地，冰雪消融，温暖四肢百骸，正是苦尽甘来，其乐无穷。三，深层潜能被开发，元神显现，可真正沟通宇宙资讯，能量与体内真气交融，从而自然转化自成为自身所需的能量物质，感应元气、元光、母音。四，身安神安，对事物反应异常灵敏，心灵精神进入空明清醒境界，进入心如明镜、纤尘不染的境界。五，心灵深处自然产生出一股强大的内在吸引力，使心不外驰，神气内敛，身心自然离乡离域，虚空静定，无为而为，妙用无穷。六，静坐时，体内产生一种向上的引力，如同有意无形绳索将身体向上牵引，自发地将头顶、身体拉直、调正，自发无为地调整身心境界，其腹腔自动向脊背收缩，出现前腔紧贴后背现象。玄关自发产生一种聚散开合的虚灵神性，八，内在气机绵绵，自运不息，消化吸收功能异常强健，排泄系统异常通畅，放屁极大，小便无一点骚臭味，群阴消尽，通体纯阳。九，能够舍弃我执、法执，进入自然无为灵感境界，终日心旷神怡，神清气爽，体内散发着清幽淡雅的芳香，十气质超凡脱俗，光彩照人，出现精足不思淫、气足不思食、神足不思眠的三不思超然境界。十一，给人治病手到病除，人治病愈，治愈率非常高，能够标本同治，治愈后不易复发，甚至一个眼神、一个微笑、一个动作便能深深感染他人，震撼病痛者的心灵。在无意识的状态下，病痛者不知不戳，心思豁然开朗，疾病顿然消失。十二，出现胎、止息、气柱、脉柱的特异呼吸生理现象，